先生，太太，你好。我要切我切手，我的名字叫Diska Amelinda，我今年20岁，我的身高170公分，我的体重66公斤，我姓杨，名叫，我的学历高中毕业，我还没结婚，我有2个哥哥跟1个姐姐，我排行第4，我以前工作在Purwokerto，2年2023年。到2025年，超过65岁，老人cetai，带majikan iseng，为走路，出差是衣服，当衣服跟打扫房子，我为这样一点过瘾，我为做台湾菜最喜欢炒菜、煮汤、卤肉、蒸鱼、蒸蛋，我不能吃猪肉，但是我可以吃猪肉，我想去台湾工作。赚钱帮助家庭改善生活，介绍好了，谢谢。